车回到前第三方向，上车的时阵注意。This train is for 坐了将近半个多小时的地铁吧，终于到天竺山了。天竺山站1号出口、2号出口都可以，要走到这边。在前面呢，从岛内坐这个地铁过来。时间预计差不多要1个小时，40-50分钟，我们就算作1个小时吧。这2个呢？是刷身份证还有啊？直接进。森林河险等级高。禁止携带打火机进山，严禁野外用火。森林河线禁止带拍黑机进山，严禁野外用火。东线的是厂区东门到。成人危险顶级牌，禁止带拍黑机进山，严禁野外用火。一排4个人，1、2、3、4，4、4、16。5排，20个人，然后在前面那个，哇，跟这个中巴车一样了。天竺山它有东线的，东线是玉莲山幽谷站，现在就在玉莲山宫幽谷站，我们的东门，然后走2号驿站、3号驿站、百竹园站、天竺站，然后在最后飞越丛林站，东门市。然后西线是从那反方向回来的时候就返回。我们是来穷游的，比较没钱，所以我们现在的位置是在应该是在哪里啊？东门，在这里。我们现在往哪边走啊？不然往这个方向走。哇，从这里到这里2.5公里啊！然后在百竹园，这2.5公里，这2.5公里，可能4公里、5公里，到天竺可能5公里，5公里这里可能6公里的，挺远的。不然走这里吧，看看。说白了，我们来天竺山这个公园的话，就是来爬山的。我刚才在那个保卫科那边有个医务室拿了他们的水，我问他那个水是不是公家的，他说是私人的。那我想，这可能是别人承包去的吧，不然怎么可能是私人的啦？只要大家不觉得很晃脑就可以一直看。我们现在是下午的，现在是4月16号嘛，下午的2点19。我们预计是要到那个什么市的，走过去，它上面导航上面图上面显示可能有五六公里吧。5、6公里的话，我们打算走过去，然后差不多可能3小时走，3小时吧。我们要在晚上差不多7点半的时候下来，天黑的时候下来。全程播放啊，全程播放。现在要开始爬山了啊！现在准备爬山了，因为我跟我一个兄弟商量了，我有一条路是专门是车走的。这个是百竹园天竺湖往下，还是？不可能！妈的，是往下啊，是。啊，那刚才这个牌子这样子。来来，我们
继续往前走。继续往前走。口罩可以拿下来吧？这没人了，一点人都没有。录音也不好。空气也是比较新鲜的，不然我录音的时候都感觉到好像蒙上一种灰灰的感觉。这其实就是来爬山的，但是可能要比那个仙岳山爬厦门岛内的仙岳山好。这种感觉有点像爬那个寿陵的山，但是寿陵的山空气更好。拿一下，这个就是没人来破坏过嘛。哎，那个还有是不是埋死人的？这个还是实道呢。如果不是实道的话，更不好走。如果去坐那个观光车的话，我觉得这就没意义了。就是要来体会一下大自然。这没人最好，人太多了我也不喜欢。最好没人。什么用户来了？最好没人，我这样走起来感觉到有意义。在天竺山上面，全程给大家播放一下。现在往上走，一路上基本上都是这种路。这个只有说你亲身来体验一下，走一下，呼吸一下新鲜空气，你才能感觉到大自然是美好的。整天待在屋子里面也不是办法。这种新鲜空气，我好久，可能差不多2年了吧。我前2年是在寿陵嘛，临德的寿陵，这空气还可以吧。以前是我天天在闻这个新鲜空气，现在是好难求啊。有个桂花的香味飘来，桂花香。有钱的话就在这里面建栋房子，对吧？你还挺迷信的，把死人的墓埋在这里。这是人家临时挖的。对，这几个水塔应该是接的是山泉水。这是说明这里有水源呐。这里有水源呐。从山上接下来的。这里有河流，好多死人的墓啊！晚上的时候我真不敢过来。我晚上的时候肯定敢过来，这个有什么了不起的？这是当地的农民挖的，就是可能，但是以前挖的吧？那大白天怎么把死人扛进来？还是他要死之前在这里自己埋掉？就是给鸟住的还是什么的？也搞不懂。不是。这个道可能就是以前就修的了，很久就修好了。这个到处都可以看到这个自然水管，自然水管，以前修的自然水管。这山上的水肯定很好喝的，只要是山上面的水，只要是上面没有打农药的，没有种田的，然后树很多的。在山的阴面，它必定有水源，100%是有水源的。找水的话，依照我个人的经验，是要在冬天的时候找。如果你冬天的时候能找到水源，那你肯定是夏天肯定是会有水的。现在我们是绕的这条路是盘山上去的，盘的这个山盘上去的。前提是你要吃饱了再来爬山，你不要肚子饿不拉几的，然后来爬了半个小时饿的。它这里也禁止你野外用火，带火种的话不能在这里煮东西、烧烤啊。那肯定景区有人看到，肯定要罚你款之类的。一般情况下面，城里人他是不会来走这个路的。他一看到是2点多公里啊。3点多公里啊，他情愿是坐这个游览车走，他不会选择说那个没路了，这时候走路的。私人场地禁止入内，走近一点，不用走近了。天宇449，欢迎你啊！美阳
果林艺场休闲区。这个是向国家租的场地吧？这可能是向国家租的场地。这里还有河流，这里面的这个场地还有人租去了。林场嘛。林场嘛，跟以前那个林业部。这个又是自然，这是山泉水了，这真是山泉水了。这就是山泉水。这就是山泉水。天竺山森林公园，香味还是有的。胖胖，这下面应该就是山凹了。当前不稳定啊，网络不稳定。这就是别人租去的，有房子是别人租去的。哇，这个还围着的。这还围着的。就是他私人的地方呀，这证明他私人住的这个地方。你现在还往前走，爱情美。这显示白祖岩0.8公里，我们已经走了差不多2.8公里，走了1.2公里了，1.2加0.8，就是差不多2.5。这边的环境只能说一般一般吧，因为怎么说呢？如果环境好不好，你就看这边的蚊子凶不凶。如果这边的蚊子特别凶的话，那就说明这边的环境肯定不好，因为蚊子有抗药性了。抗药性的话，那这不太好了。这是个山凹里面，我们现在看到这个道路的右边是山凹，这山凹里面有很多水，要水源的流水上。好解好啊！这就是山泉水了，这些是山上流下的山泉水了，这是可以喝的。以我判断的话，这是可以喝的。下面是洗澡的地方。洗澡肯定很爽，他们这个山凹跟山凹之间的河流，这是天然的水，并不是说像厦门其他景区一样，它是电动抽，它应该是自然的，因为它这个水流下的地方有石头。然后这周边的山又有足定的高度，我就可以判断，它一定是水。看看有人在这里接水，拿个管子，然后接下去。这就是山泉水了。山泉水的形成就是周边都是大石头。然后山有一定高度，有一定那个脉路，然后在山的阴部、山缝的夹缝之间就有水流的产生。百足园天竺湖龙门寺真迹寺，这个好像也还挺远的，我们就往前走吧。3点多公里，最远的真迹寺。出发吧，不要管了。我们目前走的路左右两边都有栏杆，还是石头路，还不错。我们现在还是继续往上爬。我听到左边那些走公路的游客说，真后悔没有走这条小道，竟然走公路了，失去了爬山的意义。把地占下来，然后建一个房子，然后就可以做生意了。做国家的生意。这个左边这个是西线，我们今天的任务是走东线。这条小路是上这个小山凹了，我们现在不走，需要走这个小山凹。其实这种山间野景啊，山村野景啊，我见多了，真的看多了。也不咋地，主要是来呼吸一下新鲜空气。
把我的感受告诉网友。如果用 J 字形走的话，上山会比较省力。大家可以试一试看，但是你走的路会比较远一点，但是绝对是比较省力的方法。真迹寺、龙门寺、环湖步行道、天竺寺、天竺湖。哎，你这个会不会放？这就是包工头，啊？这是包工头，包工头就这些，这就是这里的包工头。凡是有困难找包工头。天竺山水库面积1.49平方公里。这个目前现在前面的这个是叫天竺山水库，就这么鸟大，水好像快干掉了一样的。没什么水。前面500米是龙门寺，在1.22公里是真迹寺。它百竹园应该是这里。在这个山上面，百竹园是这个山上面。哦，刚刚那个小路是吧？对，不用了，竹子看多了。竹子看多了是吧？这水都快干掉了，这个湖涨这个水都快干掉了。啊，行，那我们没什么水了。让大家看一下这个湖，然后再继续往前走。现在这里太热了。走前面一点，前面有个棚子。这里有很多小卖店，这小卖店也是要租的，要钱的。旅游服务驿站，下面是这个水库了，这水好少哦，到那里就到头了，没水了，就这么一点点水。这个旅游服务驿站可能是停房车的，有可能是停房车的。这边还在大兴旗鼓呢。如果这是在山区里面、山凹里面，肯定是不会有人在建这个东西的，因为怎么说呢？海沧厦门管的海沧区这边有人，主要是有人在这里，所以说他敢建这个东西。还在施工啊，这说明国家是很有钱的，相当有钱。领导来了，110的上面。你看这边大兴旗鼓了。如果这是很穷的地方，没人来，就是因为它是在厦门，属于海沧区。原来海沧也不属于厦门管的。不属于厦门管吗？不属于，原来海沧不属于厦门管的，知道吧？哪一个管？就是海沧，不属于厦门。共产党有钱呐、国家也很有实力。这应该是包工头了。龙门寺、真迹寺，我来了。现在往上爬。这里空气就稍微好一点了。这一片飘过来的味道，就有513的一点点感觉，但是湿润度还是不够，要湿润一点，对人比较好一点，不能太干了。我现在还是用这个 Z 字形走，这样比较省力一点。这个是营业的场所是吗？那这个寺庙是从这里爬上去的？寺庙你要去哪个寺庙？2个寺。对啊，它这边是龙门寺。啊。它那边是真迹寺，可是现在它在那个施工，它没有对外面开。哦，这边有开放。对。好，谢谢指点。这边有开，先走这里。这边应该有开的，然后那边在施工。哇，这么豪华，这个厕所是我目前看到最豪华的厕所了。这个厕所好豪华。这厕所你看太豪华了，不可以想象它是个厕所。我都不知道它是
共产党真是有钱了，他有钱了。但是上面那个咖啡厅就不好了，风水不好，怎么能在屎坑上面开咖啡厅呢？2楼雅座，下面是吃屎的，上面是吃饭的。这个寺庙，这个真如寺是吧？不是真如寺，不知道什么一下忘记了。只顾赶路，没有记忆。我走 S 的上去，那太累了。对，不是太累了，是感觉有点喘，爬了有点高度了，还行。门市，龙门寺是走这里，是那个应该是走这里，走左边。还是你看那里有个香火，看到没有？但是这个路能不能走得上去啊？按照判断，可能是这边，看看。你看它这个龙门是这里。这个路标有点乱，这路不是很正规，没有专业人员在管，感觉。刚才有个路口就没路标了。我很高兴，此次来这个天竺山没有太多的人。这都是人的话，那我多看到几个，我就感觉到很烦。要爬就来爬这种没有人的。当在一个没有人说话的地方，在山上的话，感觉是不一样的。也许有很多人说他没有空，但是只要花你1天的时间，你稍微静个2、3个小时，你的身心感觉是不一样的。这还挺绿的，但是还不是非常的绿的那种，只能说挺绿的。这个地方不知道有没有出家人，要有出家人才有用。这是个制高点，这座山凹的制高点，绿还是挺绿的。多亏它是个寺庙，不然早就被拆掉了。风啊，养蜂啊，它要回巢了，对吧？不是啊，我前天是在那个佛堂的下面。你看你别给开，别给开讲，你因为你想我未？我开嘛惊伊，我在。走台的。就是伊走了来到了走休息了。我们已经爬到了这个步道未开放的位置，从龙门寺出来，它没有出家人，里面乱七八糟的，就没有人走的，所以这边蚊子特别的多。蚊子特别多，就说明下面打药，就是说有人打很多药，所以致使很多蚊子没地方生存，往山上跑。这原来就是一个森林，国家森林公园，然后他弄了很多这个石头的路，也是因为它上面没有商家了，就是没有商家的意思，就是说没有人愿意去入住那边，住在里面，就是说提供给其他的这个游客提供服务。如果有提供服务的话，它上面这个路就会开放，但是问题没有提供服务。所以会导致这个情况的发生。在很久的时候就有人开放这个路了，这路不知道什么时候弄的，石道。这个写步道未开放呢，是因为前面那个地方肯定是有食什么动物了，我猜测有食什么动物了，然后埋起来，然后招死了很多这些蚊子啊、这些什么虫子在那里飞来飞去的。这个木头是人为伐的，并不是这个树枯了什么的，是有人故意伐掉的。现在往下走，现在有点，刚才是在制高点了，现
现在有往下走的趋势。现在有点下山了。我怀疑刚才就是有他妈的，那个可能有死什么东西的，死人也有可能，知道吧？这个木头不是说坏了，应该是被砍掉了。对，可这根本就不是异木嘛，想砍就砍。好的木头怎么可是异木呢？以后就买块地，有钱就买块地。小心这个会打滑，小心这个树叶会打滑。有树叶的话要走慢一点，因为会打滑，打滑就会滑下去。这个味道就对了，就要这种枯枝败叶的这种味道。3.3公里啊，那我们现在到仙灵期4公里。走，如果你是有钱人，你可以选择坐车。现在在哪里呢？哇，这里好多蚊子啊！我不看了，蚊子太多了，而且很厉害，会咬人。环山道是出。我去看看。环山道。我们先去环山道看看。不然先看看地图吧。仙灵旗，刚刚是不是仙灵旗啊？有看过，他写仙灵旗还有3点多公里。是从这边上去吗？我们现在应该在这里。啊，龙门寺下来嘛，在这里。啊，仙灵旗还在这里呢。也有可能是在这里啊。对。这边。先往上走一下吧。往上走，这边往上走，才能走到真迹寺。真迹寺，然后再看看要怎么返回。好。先到真迹寺。大家再往上走一下，看看。蚊子非常多的地方下来的。前面2位也是刚才在我们前头走下来的。后来我们才清楚，走了这道门以后，就出了天竺山的国家森林公园了。以至于后来我们看的地图上面的地方，发现位置不对，已经走出天竺山公园好远好远了。这个坡比较陡，斜着走上去会比较省力一点。都是石头。我们刚才看到那个地方是水源地，那个地方有水也是正常的。还在走。这上面就比较干了，湿气没有湿气可言。那边山比较陡，所以砍树的人会比较少一点，比较密，林子比较密。其实福建有很多山都是这样子的，
太多了。邵武那边也有很多山，也是这样子，武夷山也是。我现在斜着走，这坡比较大。很绿很绿，只能30%-40%像武夷山和邵武。没有什么人，很少人步行上来，几乎上没有人步行上来。大家看看，爬多高了？如果在上面有地方的话，也是可以的。来这边修行嘛，对吧？正在登陆。太阳快要落山了，我们得赶快走。这坡很陡，比较陡。那里有3间小道，可能是上来开发的人开发的。如果在这里有个屋子，那该多好！哦哟，什么鸟？树上什么鸟？果然是野鸡吧？我们要加紧速度了。有肉不？你自己看，装农场，必须要很远。我们已经走到了很少人走的公路了，要坐车走，那树叶都在左右两边，就是说清洁工也不可能在上面扫。真的来到了一个人很少的地方了。现在我们要到龙潭穴，叫龙潭穴，5点多公里。还在往前走，可能还有4点多公里的山路，空气很新鲜，应该说相当的清新。还在往前走，很耗体力，都是这种力，真的没人管了。进入群组阿弥陀佛。这边就很绿了。上山是要拼体力的，如果连400米都跑不下来的人，我还是建议你不要来爬山，不然会把对方给拖累掉。如果你要爬山之前，你要去跑400米、800米跑下来，你能不能跑得下来？如果你跑不下来的话，非常喘的话，那就不要来爬山了，因为这是基本一个体力构成。如果你没有办法，爬山之前要对自己的体能要有个考核。如果说团队的话，可以；如果你是单人上来的话，那就比较风险，你可能爬到一半你就觉得爬不动或者脚抽筋之类的。因为这边的车也很少，车
车相当的少。大家看这个地板，就知道这个黑黑的，这旁边这是轮胎的印，就车上来的很少，相当的少啊。好像他要开路上去，谁买了这个山头开路上去那种，这是搞破坏嘛？说实话，你要建房子，那肯定要把树砍掉，才有办法建房子。这也是破坏。现在正在下坡，相对来说比较轻松一点。这是山泉，这肯定是山泉水，这个水是可以喝的，没问题的。你看，真有水管。喝水的话是要靠自己判断的，判断能不能喝。因为我在山上也待过一段时间，我知道哪个地方的水差不多能喝，哪个地方的水不能喝，我很清楚。这就很绿了，这就很绿了，这就很绿了，相当的绿了。怎么说呢？就是它这个叶子表面没有什么灰尘在里面，你看，就这种绿，上面没什么灰尘。对吧？看看，很嫩，没有什么杂质在上面，甚至你把它搅碎了以后，再放到嘴巴上闻，不对，鼻子旁边闻，是很清香的，很清香的味道，相当清香的。如果你在山里面，你可以怎么说呢？爬到一个海拔比较高的，因为它这个没有污染嘛，没有污染，它长出来树叶就很芳香，不会发苦。这跟茶叶的原理是一样的。可以采一点这个回去，放你的书包里，把它搅碎，然后放在房间里面，房间里面就很香很香，比你在市场上买的什么香水啊，都还要好许多。这山泉水了，山泉水。如果胆子大的话，就拿一个帐篷，然后拿点吃的，因为露宿1-2天，对不对？这个要享受大自然，找一个没有蛇的地方，稍微安全一点的帐篷拿一个，是不是？这才叫体会大自然，而不是住在宾馆里面。住在宾馆有什么意思啊？那联通呢？你是用联通还是电信的啊？哦，联通的，用的是那个联通的卡。16.35人，还有3.3公里到龙潭哦。光龙潭是漳州的嘛？16.35， 4月16号。我们现在离那个龙潭，光龙潭呐，还有多少公里啊？还有3.3公里。我们从那个天竺山森林公园东门，就是地铁那个地方出站了。现在我们已经爬得很上面了，说实话，已经爬得很上面了。很上面是什么概念呢？我打开地图给大家看看。我们已经出了天竺山公园了。啊？等一下怎么双龙潭？已经走到这里了。问一下，前面有个屋子，问一下，我们已经走出天竺山森林公园了。我们已经走出天竺山森林公园了。我们已经走出天竺山森林公园了，知道吧？等一下他妈怎么回去，知道吧？ 4点36，不然现在回去吧。
我问一下，前面有个屋子，我们先喝一下水，还是怎么样子的？我们已经走出天竺山公园了。我都有点害怕。什么害怕？怎么有害怕的？天不暗就可以了。这条路你看，就是别人把地买下来，然后开发的。已经走出天竺山公园了，老大。这个原路走回去要6.1公里，要将近一个小时27分钟。如果现在往回走的话，双龙潭还有多远？3.3公里。3.3公里，我问一下这边人。啊，这边好像没人呐。应该是。这给大家看一下，大家要不要去啊？大家要不要去？我们回得来嘛？好像是往回走。请问一下，敬老院我怎么走啊？啊？敬老院就要坐公交的。这什么地方？敬老院。就是要对。没有敬老院。这里哪有敬老院？哎，你就韩国那个红路灯，红路灯那里是哪里有个敬老院？红路灯。哦。是哪个方向？哪个方向的？是往下走还是往上走？一直往下走，好好。好好，行好，谢谢。在坑内村，坑内社，712号。好，继续走，继续走。等一下。就这个景了，但是我们已经出了天竺山公园了，这是属于集美了，也是属于国有农场，是很绿的。海沧区长牌小龙潭，中地长王世福，春吉山长萧亚林，1080亩。这要用的话，可以找他们用。天竺山国有林场，值班电话6041003，还继续走。疯狗模式又启动了。疯狗模式又启动了。国有农场，当时怎么不在这边弄块地呢？哎，这是种很密的林，但是这树林都太小了，因为好多人来砍。我们现在已经在集美区了。现在正在下坡路了。通过这次爬山，我认为美好的食物就在眼前，不要跑的什么武夷山啊、林德啊、寿林啊、大田啊，四处乱跑，美好食物就在跟前。房车开在这边停着。这味道还挺好，味道还挺好的。下面有流水声，因为在这边下山凹凹，很深的，看不到头。如果房车开上来的话，可以停在这种拐弯的路口，然后拖在这里就行了。
下面是个山凹凹，下面找块地建房子，也是不错的。这块石头在路的两边，好像要滑下来的感觉。前方已进入什么景区？外来车辆禁止通入，请自觉购票进入景区以便查票。景区内请注意防火。呵呵，收票的地方。前面就能看到一些大建筑了，极美的。外面就能看到房子了。我们现在已经到达了什么中地民工区，中地长肖清林，这有电话的。厦门仙林奇双龙庄园，就是别人来投资的。刚才我们看到那个地方，投资的，知道。林场里面人家可以种东西、种菜啊，都可以的。终于看到前面3个字小龙潭了。说白了，就是在山凹里面的一个，就山凹跟山凹之间的一个湖，蓝色的水。看没看到外面的房子了？太阳快下山了，还在走，但是是下坡。记住这个地方，这地方其实蛮好，挺不错的。房车停在这边也是，你看那树，下面有个建筑呢。下面有个建筑呢，挺绿的。啊，这边的树好密啊，好密好密啊！但是不好的地方就是上面有高压线。看看那树多密，树多密。这种小溪，所以水它含氧水分，就含氧很多水分。这里写厦门仙林奇双龙庄园集美区双龙潭生态景区1公里处。路还有点远，
山坳坳里面水比较湿润，那树简直是密得不得了啊！下面的树好密啊，下面这个搞个房子什么之类的。先起国际研学基地。不知道，没来过这边的呢。现在往下走。是往下走，一直往下走。几点了？这山坳坳里面也是可以的，真的叫山坳坳啊，只要空气好一点就可以了。其实内溪是寿林的这种好山好水，福建也有，厦门也有，海沧也有，何必舍近求远呢？总体来说，这边山下这空气还是可以的，不错的。这是度假的地方，别人度假的地方。这好像是打球的，打高尔夫之类的。这个是那个小火车，走。这是坐小火车下去打球。这个检票口呢，票什么都要票，空中滑索什么都要票，没票不行啊。这小屋有个小屋，环绕在山里面。这个每个桥那边是个住的地方，每个桥那边是住的地方，好像租的。这应该是提供住的，出租的，是吧？这攀岩的，挑战高度啊，小攀岩的。没力气来这边，出力气，搞力气。我们想问一下，房车露营地离这里远吗？没去过。没去过是吧？就那一栋是吧？看来想象的很好，但是没人来开发，开发了也没钱。我们已经走到灌口镇二龙潭水库，镇长、副镇长电话都有。水边的房子，这龙潭二水库的一部分，这些点都还没营业呢。厦门双龙潭生态运动景区，竹林驿站。哇，富贵人家的房子啊，好富豪。双龙湾景区旅客服务中心，这房车营地就在这里了。你看那个拖挂的，应该是那个。请问一下那辆破碎的房车，放在那里，可能都放了好久了。没人屌他，也没人来租，估计有7、8年以上了。干嘛的？可能出租的吧。水上扩展。
这没什么。双龙潭景区那个这边停车位还挺多的。双龙潭景区啊，这就是双龙潭景区了啊。这个好像还在建呢。这就是双龙潭景区啦。右边这个是巨大的停车场，停很多车，还在走路呢。这个景区虽然称之为国家森林公园，但是这个树比较小，生态破坏的有点严重，蚊虫多。蚊虫多是因为那个很多蚊子都有抗药性，它咬到你手上的话都是一个包一个包的，说明污染比较严重。所以这个景区的可逛性只能说是打个10，如果10分的话是打个6分吧。它原来设置的停车场可能都是要收费的，但是由于这段时间的原因，都把闸门直接打开，免费让你停放。在这个农村里面，随处都可以看到这种土堆把路围起来的。我在想，这个不是跟中央的旨意有所违背吗？在我看来，现在很多，比如说县城的，原来不是旅游区的，现在开发成旅游区。现在有一大堆旅游区开发等待上线或者正在上线。那这么多旅游区开放起来，又有多少人会去游玩呢？又能给经济带来什么效益呢？不是因为现在目前的局势，而是以前就有很多景区，至少在福建省内，我看到了很多地方持续在开发，他们都相继说要开发成景区，然后收门票。但是我在想，他们怎么不会向上级汇报说，我多少年内有多少收益，能带来多少经济效益？那这个写报告的人或者批复的人是否要负这个责任？不为民着想，相反在做这些无用功的表面政绩，有些不符合潮流。这个敬老院是不是人老了，然后有钱交了，然后就在这里面住着，然后服务到位，有病医病啊？